我是杨毅，生于1996年，学的专业是保质鉴定跟加工技术，现在正是一名玉雕师。我是京工玉雕花鸟第五代传人。在我们玉雕领域里头，是花鸟是最难的。为什么这个花鸟也有单独的一份这个京工玉雕花鸟呢？是因为京工玉雕花鸟的它有独特的特色。京派的花鸟是有的特色是悬舌透爪，悬舌就是鸟的在鸣叫的过程当中，它的舌头是翘起来的，所以在雕刻当中，我们要把鸟的舌头给雕出来。透爪，因为鸟的爪子是弯的，它在爪子在抓东西的时候，你要把那爪子跟树枝之间的那个缝隙给雕出来。我们最大的特色是，它直着看，不会让你看出透来，但是你会知道它在透。我师傅是叫王福林，是国家级工艺美术大师，主要雕玉雕方面，翡翠为主。那种传统的氛围，师傅带徒弟，他都是经历过的。所以过去为什么叫一日为师，终身为父呢？因为他影响你的一生，他能一直影响到你的一生，甚至是你的传承到你的下一代。因为这行呢，一般人不太了解，这个是得耐得住寂寞，磨玉，而且很慢很慢。像这么样一个作品也得干1个多月，这也还是现代的工艺，就是咱们现在有钻生玉。要是以前干那活得干一个半月2个月，是吧？所以吧，它有一个过程，就是很考验人的这个耐力、耐心。没想到呢，他一干就是到现在将近4年，差不多到夏天是吧？应该是4年了。通过这几年的功夫的学习吧，就是说基本掌握了这个玉雕基本的技艺，掌握能够有一个这个自己的这个干活的能力了。但是这个行业呢，它就是干到老学到老，知道吗？而且呢，应该是不断进取。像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都退休了，我还得坚持学习。而且我师傅也就很问了我很多次，就是你不觉得苦吗？你不觉得枯燥吗？我说没有，我这个真没想过，就是这个方面我从来没想过。因为我觉得把自己的爱好作为一个终身事业是一件非常幸运的事，我也非常幸福。我做了一颗白菜，当时是处女座头一颗白菜，然后就是这颗。当时做了是大概8、9个月吧，因为中间有很长时间就是想不开，就是因为我从小就开始学会绘画，对绘画特别感兴趣，但接触一直把绘画放到玉雕上的，它是完全2个概念。因为绘画它是平面的，雕刻它是立体的，它要有立体的结构跟内在的结构，所以它从2维变成3维这个过程，它是非常的困惑。而且容易让你绞尽脑汁去思考这些问题，以立体的方式呈现出来，这个地方是最痛苦的。但是突破这个瓶颈之后，你会豁然开朗，然后你的水平就会一下子就拔高一截，是阶梯状的，是像竹子拔笋似的，就一节一节的往上提升。这个过程其实是非常欣慰，而且也特别满足的。主要是成品做出来之后，那种感觉是不一样。我要做到的是与时俱进，但绝不随波逐流。与时俱进是必然的，但是不要随便的去改变你的初心。因为你传统的东西，它已经经过几千年的演变，已经变成了非常纯粹的一种艺术形式。它现在依然是很纯粹的。你要去保留它这份纯粹，把它发扬光大。